保佑阿娘的病快点好起来。这就是我的决定。仇恨是最坚韧的力量，但你与平安已相识4年，你狠得下这个心吗？都背负这么久了，这4年不值一提。从今以后，我自己做主。 兄长，我先敬你一杯。嗯。畅快。喜儿是酒量见长啊。那还不是跟兄长学的。一个人在外面可别这么喝。兄长放心。哎呀，你可来了，快坐快坐。这菜凉了就不好吃了。今日特地给你选了桂花酒，不错吧？ 还是跟着你有口福啊？那是当然。听说你去面圣，圣上却不肯见你。贤儿，你常跟在圣上身边，在你看来，圣上为何不见我？要么是你做错了事，犯了圣上忌讳，要么就是圣上对你所求之事了然于心，却不想理会。若是后者， 就算是你让我去游说，也是徒劳。跟我猜的差不多。你去面圣，所谓何事？本来是想求圣上允我冲查一桩旧案。什么案子？吴将军，李宗旭的确是金元之战时阻碍颜良运往边境之人。 5年前，他为了一己私欲，可以葬送百姓与将士的性命。
5年后的今天，他又为了一己私念，利诱夜燕，陷害袁绍成，真乃我朝之耻。不过，你在城外抓的4眼犯，与他无关。如果这盐不是从他手中流出，那就更糟糕了。此事恐怕与苍司使龚绍脱不了干系。龚绍、徐清，看来得找个机会去东桥盐仓看一看。兄长没有凭证，最好不要与龚绍正面起冲突，以免打草惊蛇。放心吧，你兄长自有打算。平安回来了啊，平安，姑母在做糊饼啊。对呀对呀，你忘了，再有几日可不就是8月15了吗？我想着做点糊饼，一半卖了，另外一半对付你们几个小馋猫。等着啊，马上就来。哎，快尝尝我做的糊饼的味道怎么样？啊！哎呦，我说你们两个干什么呢？快尝尝啊，好不好吃？好吃。哎，对了，霓裳，你去扬州的日子定了没有啊？不急，8月15月圆人团圆，我怎么着也得陪大家吃完团圆饭再走。你赶我啊？不敢不敢，谁敢赶你呀？姑母，这包子是蟹黄馅的，咱们家还要买得起蟹黄做包子呢。哎呀，这包子呀是老鬼拿来的。哦，这老鬼虽然是二娘的同门师兄，但怎么在我看来，好像不只是同门之情啊。你这张嘴啊，就是会说，这满桌的好吃的都堵不上你的嘴，是不是？来来来，我喂你啊，这糊饼啊，可就你一个人没吃。来来来，尝尝。太大了，哎呀，你尝尝，吃。姑母和霓裳有都有去处了，等老了，看来只能咱俩凑一屋，将就凑合一下吧。谁愿意跟你凑一屋啊？你跟我睡觉老是翻身，跟摊煎饼似的，一翻我就醒。你给我修那个香囊，我还带不带得了呀？你别老问嘛，快修好了。我先看看。哎呀，过2天就给你了。这什么味儿啊？啊！哎呦，我的糊饼啊！哎呦，你不说我都忘了。哎呦，我的糊饼啊！哎呦，怎么办的？都糊了！哎呀，小心点啊！这回可真成糊饼啊！平安，我已经进了七喜花铺，明日我就去海府。若有消息，我第一时间告诉你。好。点心，小心点。你看看，这是远山黛色、银果翠绿和秋夕枫红，你拿好。这边走。哎，真好看，燕儿小姐一定喜欢。那老翁一看就是平民，这也进得了海府。嗨，这有什么奇怪？我们郎主心善，常有一些受了欺负的人，求爷爷告奶奶的来找我们郎主帮忙。这些我都点完了，你回去吧。好。郎主，有好消息，按你之前的吩咐，在通泉县要找的人，找到了。过来吧。拜见官爷。
你知道什么，都如实说来。说得好有赏，但若敢妄言，你可知后果如何？这，小人也不敢确定，那个叶心怡是不是当年我们通泉县那个小女孩？只是听管家形容这个女子会什么引人入眠之术，小人这才感觉是同一个人。这个小女孩叫什么？这个小女孩姓顾，叫顾青。有一回啊，我家孙子回来跟我说，顾青那丫头拿了个小东西，这么一晃悠，她就睡着了。醒来的时候啊，她脸上被画了个乱七八糟。我问她，她说什么也不记得了。哼，这有可能是孩童的玩笑之词，不可全信。不光我孙子看到，我也看到了。你看到什么了？我支支吾吾的，分明是在胡言乱语。来人！官爷，我本来带进棺材都不想说呀，这事儿太邪门了。那天，那时候啊，顾青这丫头还小，那些女子就是她引进废宅的。那宅子后来被御史，不是，被那个谁放火烧了，里面的人全死了，吓人呐！从那之后，顾青一家子就消失了。官爷，你说这事儿邪不邪乎啊？你讲得很精彩，去找管家领赏吧。谢谢官爷，谢谢官爷，谢谢官爷。官爷，为何让我按那日所说，一字不漏再讲一遍呢？这回你信我说的了？我可是亲眼看见顾青那丫头引女子入眠的。知道了，去吧。小人告退了啊。郎主，近几日监视叶平安时，我看到有个女子和叶平安往来密切，他们竟想通过送颜料的方式混入府里。干得好！既然他想进府，明日让他把颜料送过来，我就还他一份大礼。请放心，我欲将徐晴调离圣都，他们无法查下去了。对于叶平安，你打算怎么做？度量、李宗旭之所以会输给叶平安，就是因为他们没有一个人找到叶平安真正的弱点，而我找到了。其实最可怕的并不是敌人，而是朝夕相处的朋友。猜猜我今日在海府探听到什么？探听到什么？兴致这么高？也没什么要紧的，想来是海一平发现了我在偷听，故意找了个骗子，在我面前演了一场戏。那骗子说自己是通泉县人，还说他认识你。他说在10几年前看见你用入眠之术将一名女子带进了废宅。这怎么可能？这分明是胡编乱造嘛！而且你明明姓叶，他却编了个顾青的名字。平安，我怕他败坏你的名声，不如我们先下手为强。我的原名
可以。平安，的确叫顾青。你方才说的都是真的，我骗了你们，一直在骗你们。我告诉你们的经历也是假的。不，也不全是假的。我遇到的第一个御史案幸存者叫阮琴，那个蝴蝶吊坠就是他的，而我眼睁睁地看着他跳崖自尽了。当年度梁和郑源看我年幼哄骗我，让我用入眠之术陆续将3名女子带入了废宅。那时我只是个孩子，没有人会对我抱有戒心。姑母，这事儿你早就知道了，对吗？我终于明白，为什么你点着凝神香，却仍夜夜难眠。说什么跟我们一样痛苦，说什么患难与共，哼，都不是。你只是为了赎罪罢了。当你一发现我们这些幸存者，就拼命抓住这个唯一能让你赎罪的机会。是。我太了解你了。这些年你日日被愧疚折磨，所以你想尽办法弥补过去的一切，良心才能获得片刻安宁。你心机重重，你利用我们不过是做你赎罪的利刃。是啊。你知道吗？如果不是你，有些女孩子就不用死，她们可以和家人安度余生。如果不是你，陆良也不会那么肆无忌惮地诱拐更多人。你听过那些女孩子被烧死时的惨叫声吗？叶平安，你是个罪人。是。南希，不要！你巴不得死掉是吧？你觉得死了就能抹平所有罪孽，就能逃脱所有的折磨？可惜，我不会让你那么轻易解脱。一直以来，我最信任的就是你。你做什么我从不质疑，你说什么我第一个去执行。我们几个什么都听你的，好像没有你，我们就报不了仇。可我们都错了，没有你，我也会用我自己的方式报御史案之仇。叶平安，从今以后，我陆丹心不会再听你的。你我之间，再没有半分朋友之意。丹心，你还记得我们初见面时，我都说过些什么吗？
我说，万莫让我失望。你确实有本事，我很欣赏。所以郑源死后，我也愿意追随，为你所用。我本以为我们历经种种，早已成为姐妹，可没想到，你连自己人也骗。走了。你去哪儿啊？我还能去哪儿啊？圣都是我的伤心地，我一刻也不想多留。平安，平安，我曾怕你会担心，会有今日之劫，更怕前尘化恶果，旧日情谊成为扎向彼此的一把刀。丹心，是你吗？袁绍卿自从跟了海上说，这形势越发让人难以琢磨了。难以琢磨吗？这一册上可写着我：睚眦必报，手段凶狠。看来你把我了解得挺透彻的。你到底想怎么样？暗中调查官员，图谋不轨，自然是将你带回大理寺内关押起来。将我关进大理寺，让海一平碰不到我，你认为这就是在保护我了吗？自然不是。海尚书让我盯你盯得紧点儿，而我呢，也不过是给自己邀份功劳罢了。那我再送你个更大的功劳。若我猜的不错，你丹心的心子已经去刺杀你的海公了。为什么要告诉我这个？因为海一平知道御史案的始末，还不能死。
海公可有受伤？没事。你接近叶平安的时候，可曾发现有这么一号人物？并不知晓，他藏得很深。不过，我从安心馆搜到了这本遗册。他把我们的底细倒是摸了个干净。你见到叶平安了？是，方才从延庆坊回来的路上，恰巧碰上。好在，他并未对我生疑。他跟你说什么了？他跟我说，让我阻止此女行刺你。现如今只有你知道这旧案的内情，你看要不要？我将此女还有叶平安一并拉到大理寺内关押。你不用管了。至于芒沟人去修建天圣塔一事，我会和江作监交涉的，你就把心放在肚子里吧。学生谢过老师。更深露重也快宵禁了，早点歇着吧。嗯？卢春巷有一家叫徽记素面，记得我刚当官的时候，见到有小吏说徽记的老伯做的面条里头有老鼠屎。其实他们就是想讹诈商贩的宝钱，拿不出钱来就有牢狱之灾。我赶走小吏后，每次路过，老伯必会为我准备上一碗热腾腾的面，这一碗面一吃就是20年。他提醒着我，权力对于老百姓来说意味着什么？一个小小的举动，就可能是压垮他们的山，也可能是救活他们的水。那个就像卖面老伯的人，却是酿成御史冤案的凶手。这些年，我帮助过多少平民百姓？你们为什么偏偏就这一件旧案不放？那于钱呢？他可是你的多年好友，你就这么眼睁睁地看着他含冤入狱，全家惨死？于钱，他太固执了。我一再劝他不要再管，可是他却一意孤行。那你就可以捏造证据，构陷于他吗？一个隐藏许久、处心积虑要杀掉我的人，为什么只带了把弓，连把刀都不带呢？你最想要的是什么？为御史案翻案。那你想一想，海一平让你偷听到老翁说的话，他的目的是什么？他想要我们反目成仇。他想利用我杀叶平安，那我便假意行刺，落入他手中。哼，不入虎穴，焉得虎子？那不过是我一时轻敌罢了。不。你们对我调查的这么详细，可你不在我外出时设伏，偏偏要来我府上冒险。
你不是来杀我的，而是想自投罗网，再从我嘴里套话。可笑的是，叶平安真还以为你要刺杀我，竟然想阻止你。你不用跟我提他，我和他本来就不是一路人。叶平安有一点和我是一样的，就是太想抹去自己在玉石案中留下的污点。至于你们，他不在乎。海尚书不会以为只凭3言2语就能把我绕进去吧？来人呐，给他松绑。是。你要是想走，现在就可以走了；如果不走，明日我带你去个地方。怎么坐这儿啊？屋外凉，回屋坐吧。你要去哪儿啊？我打听到徐庆要被调到地方州县了，调令是立不下的，多半与海一平有关。我想趁他离开圣都之前再去打探一番，看看能发现什么。担心呢，他一直把你视作最信任的人，真相对他来说太残酷了，我怕他做傻事。他需要点时间平复，我会找他聊聊的。你自己也要小心些。另外，海一平是如何得知你的过往，我们要想办法查清楚。好，快进去吧。哎，姑娘，你就是叶新一吧？是啊。哎呀，青儿，真是你啊！青儿，真看不出一点你小时候的样子了。你是？我，朱老三，朱大长，我们家小孙子朱元宝小时候和你一起玩泥巴那个。我想起来了，你来圣都了。我有事，我先去忙了。哎，别着急走啊！我在城边支了个茶摊，咱去叙叙旧。哎，不，走走走走走，不远，就在拐弯处。喝点茶。圣都地贵，我10多2天呢，总算是收拾出来了，可东西还不全呢。既然没什么本钱，那你为什么还来圣都开茶摊啊？哎呀，那不是因为你吗？我？是啊，你小时候性子古怪，我跟你娘亲说过吗？就那个什么引人入眠之术，那可是要闯祸的。我可看见你如何领那女子走进废宅的，我还以为你们闹着玩呢，这结果是……原来是你把这事传出去的呀？你说这事儿啊，谁让我看得清楚呢？现在我仔细琢磨了一下，我算是明白了。这事儿你怕得很吧？那些女子的死，你脱不了干系吧？以前的事别提了。我看你这茶摊儿开的地方也不行啊，在圣都人生地不熟的，还是回通泉县去吧。我给你估辆马车。回去可以呀，我孙子大了，早就该娶媳妇儿。可这县里未出阁的姑娘，就嫌他是个卖大肠的穷小子，难办呐。哎，要不，你给我500两银子，就这个茶摊儿，我不开了。那你请便。你可想清楚了，圣都的人还不知道你做过的孽。你要是不给我银子的话，我逢人就说你当初是怎么骗女孩子走进废宅的。
我可是人证。你骗了多少姑娘啊？3个、5个，还是6个、7个？我说的话就是证据，你害人的证据。抓住我！救我！这里可是一个人都没有，失足落水，没人会怀疑的。面对旧日的罪孽，你猜他会怎么做？我了解他，他不会。救命啊！救我！你说让我把他领到这儿，在河边洗抹布，可没说还有这倒霉的事儿啊！现在明白了吧？你所认为的一切，那都是错的。面对自己犯下的罪孽，他的所作所为，跟度量、跟李宗旭又有何区别？他叶平安审判别人，怎么不审判他自己呢？你要知道，人的忘性是很大的。现在还有多少人能够想起当年的御史案呢？人生不过100年，你不要以为你们做的事情有多么重要。对别人重不重要我不关心，哪怕只有我一个人在，于前的冤屈，所有女子的清白，我都要讨回来。其实你心中之所愿未必不能够达成，你只要给我一样东西，我可以给你最想要得到的结果。你想要叶平安的命，对吗？你为什么能让我活，却一定要他死？战国的时候，公叔痤在病重前向魏惠王谏言，不用商鞅，则杀之。魏惠王没有采纳，而后商鞅投奔了秦国。不久之后，秦国就把魏国给灭了。所以说，非常人者便有非常的命数，即使根本没有御史案，他唯有可用，为敌则不可留。那你又能给我什么？难道你还能带我去给御史案翻案不成？有何不可？我问你，你能够说出我和御史案到底有什么干系吗？我可以给于前和那些受害女子们翻案，还能给李宗旭等人定罪。唯有我能帮你达成心愿，只要你替我杀了叶平安。你打算怎么翻案？谁都以为那帮女子尽数亡故，没有人能够证明你是这御史案的受害者。可我作为于前当年的故友，我可以亲自带你去见大理寺卿郭瑜，为你证明身份。条件不错，可还是不够。叶平安曾是我最好的朋友，我跟他朝夕相处了4年，他的命值得更多。不错，接着说。要想让大理寺翻旧案，我一介小民说的话根本不可信。而御史案卷宗已经被烧，也没有其他物证，我没有任何凭据能证明于前的清白，
你大可在利用我除掉叶平安之后再出尔反尔。我凭什么相信你？我手上有一封于乾当年在狱中写给我的鸣冤信，信中他亲笔写下，他是被度量陷害的。这是于乾的笔迹，我没有诓你。当年于公对你寄予了最后一丝查案的希望，而你却选择袖手旁观。我警告你，到了大理寺之后，你说的每一句话，甚至每一个字，都要按照我教你的讲。倘若口无遮拦，那谁也帮不了你。翻案的希望在你，你大可放心。但这信，你当真会给我吗？难道你不怕大理寺质疑？你当年为何隐瞒不报呢？这封信不过是个旁证，当时于乾的话无人相信。就算我把这封信拿出来，也救不了他，而且还会引火烧身。我忍辱负重多年，直到与你这受害女子相逢，我才敢拿出这封信来，为于乾翻案。忍辱负重，海公的所作所为，还真是令人钦佩呀。在你兑现承诺之后，这个盒子我一定会给你。但是你如何让我相信，你真能狠下心来杀掉叶平安？你会看到，在这世上，我便是他唯一的弱点。往事成灰，碾落成泥，如烟旧梦不可及。渐远的呼吸堆叠成疏离，思念成片绵为体恤，纷愁乱絮不成句。回眸间已无前尘可语，遗憾恍惚中理不清，数不明言不尽，埋入岁月里不敢轻易提起。一杯冷月灼灰，一纸斑驳清泪，憧憬仓促间落笔成诗与愿违。孤雁啼爱生辉，夙夜辗转不成美，只能这一丝回忆的残念告慰于岁。一杯冷月灼灰，一纸斑驳清泪，憧憬仓促